僅以清淨經引導大怖火災罹難者眾，解冤釋結，早得正道。太上老君說常清淨經，大道無形生育天地，大道無情運行日月，大道無名長養萬物。吾不知其名，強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濁，有動有靜，天清地濁，天動地靜，男清女濁，男動女靜，降本流沒而生萬物。清者濁之源，動者靜之機。人能常清淨，天地悉皆歸。夫人神好清而心擾之，人心好靜而欲牽之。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靜，澄其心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滅。所以不能者，為心未澄，欲未顯也。能顯之者，內觀其心，心無其心；外觀其形，形無其形；遠觀其物，物無其物。三者既悟，唯見於空。觀空亦空，空無所空；所空既無，無無亦無；無無既無，湛然常寂。寂無所寂，欲豈能生？欲既不生，即是真淨。真常應物，真常得性。常應常淨，常清淨矣。如此清淨，漸入真道。既入真道，名為得道。雖名得道，實無所得。為化眾生，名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傳聖道。老君曰：上士無爭，下士好爭。上得不得，下得則得。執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眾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唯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驚其神；既驚其神，即着萬物；既着萬物，即生貪求；既生貪求，即是煩惱。煩惱妄想，憂苦身心，便遭逐欲，流浪生死，常沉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相之道，悟者自得；得悟道者，常清淨矣。願以此功德，回向香港大埔宏福苑火災受難者們，明果了因，其眾往生者解冤釋結，早得正道。同其傷者們和眾居民，早日復康，重建家園。經功普及眾生，皆成無上道。